超大杯、大杯、中杯、小杯。按体积来说算超小杯吧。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聊的主角，索泰 Inspire Studio。如此小的体积，应该说是目前市面上第一台性能还不错的品牌迷你整机。放到10年前啊，我是绝不会考虑这种迷你整机的。当然在10年前确实也没什么像样的迷你整机，喊得上名号的啊，估计也就只有苹果的 Mac Mini 了。不过那个配置加那个性能啊，非常的苹果。那时候呢，不折腾点酷炫的 DIY 啊，怎么对得起年少轻狂这四个字呢？然后啊，实际的生活开始教你做人啊。这10年里我慢慢的发现啊，大体积机箱吧，重得要死，还得防着闪到腰。放到桌上碍眼，放到底下碍脚，跟我们的青春一样无处安放。虽然自由组装非常爽，可出了问题啊，就直接火葬场。很多时候一些诡异的硬件故障呢，几乎无从下手啊。毕竟谁家里也不会常备内存显卡来做故障排除法。我自己经历印象最深的一次啊，有一回啊，我那台大杯电脑突然开不了机，当时呢，我的女票站在身边，你说这面子哪里丢得起啊？马上从 CPU 查到显卡，从硬盘查到密码，最后发现，原来是因为散热器的螺丝拧得太紧了，前前后折腾了4个小时，洗吧。还有啊，那种酷炫硬核的分体水冷啊，装完一点亮，哇哦 ，amazing， 然后。后期维护换液冷的时候啊，那是真的。就这样啊，10年下来，年纪大了，心也累了。我前段时间呢，手又开始痒。本来想着是自己组装一台超小杯的，但是想到这种超小杯机箱的这种组装难度啊，实在是不敢多手。就在圈内呢打听有没有靠谱的整机方案。然后我们以前合作过的索泰告诉我啊，他们即将发布一台超小杯性能的主机。就是这台索泰 Inspire Studio， 随即呢发了图片给我看啊，哎，王菲那句歌词怎么唱来着？应该是4-5年前吧，啊，大家开始关注讨论桌面文化，其中有很大一群烧友在追求简洁科技感的审美，啊，我也是其中一员。索泰 Inspire Studio 的设计呢，简洁直白啊，尤其这个 Power 灯啊，太有感觉了。这小身板啊，放在显示器旁边，啊，乖巧的像只小白兔。不显山不漏水，不像那种一般的大杯机箱啊，放在台面上啊，时间久了会有一种莫名的压迫感。Inspire Studio 接口方面呢，足够应付日常使用，几个常用的都放到了前面板 ，SD 卡槽、USB 3.1 的 A 口和 C 口，以及音频接口，对于视频制作者来说啊，非常友好。后面呢还有4个 USB 3.1 加2个千兆网口。同时呢，配备了3个 DP1.4 和1个 HDMI2.0， 能满足你4频输出。颜值到位了，那咱们来看看内涵吧。桌面级的 i7-9700 加 RTX 2060 Super 啊，512G 固态加 2T 的机械硬盘，32G 内存。配置啊，对于我们这个级别的视频制作者需求来说啊，目标用户的标签贴得死死的。有经验的烧友都知道，同等配置的迷你主机。一般在性能方面都是有所妥协的啊，毕竟散热是个避不开的问题啊。我也很好奇这台 Inspire Studio 到底打折到什么水平啊。为此呢，我也整了一台 ATX 主机，配置上啊会好一些啊，实在找不到相近的配置了。结合我的日常工作呢，我们来看看它们之间的性能对比到底如何。
说实话，在测试前呢，我琢磨着啊，到时候万一成绩落差太大，不太好看，连文案该怎么圆回来呢，我都想好了。哎，结果当时测完的我是有点懵逼了。回过神的第一反应是，这 ATX 里装的 9700KF 和2070，他们是不是买到假货了呀？在 A 输出环节的对比中呢， ATX 主机完败，在半个小时左右的输出时长里，索泰的 Inspire Studio 竟然要快六分多钟了。跟官方沟通后呢，才了解到这样的结果，一方面呢要归功于英伟达在 GPU 架构方面的优化，对几个主流视频制作软件呢专门做了显卡加速的优化。这台 Inspire Studio 的宣传定位啊，本身就是面向我们这样的内容创作者啊，希望这些 UP 主从灵感到创作一气呵成。另一方面呢，也要归功于索泰在迷你整机设计上的功力，这也是整机的魅力所在。当然 DIY 主机也能优化，只要你肯花时间。上面的成绩呢，也有可能是我优化的不到位啊。好在这台 ATX 还是从达芬奇和 PR 渲染这里呢找补回一点面子。索泰 Inspire Studio 对比 ATX 的渲染输出时长里，达芬奇差了两分钟， PR 差了不到一分钟。我其实很想在 PR 的差了前面加个仅仅，毕竟呢2060 Super 对比2070这样的渲染成绩虽败犹荣。对了，英伟达 RTX Studio PC 对于主流的游戏也都支持的不错啊，尤其是最近支持光线追踪的游戏，比如战地5 COD 的啊，就连知名的马赛克游戏我的世界都发布了支持光线追踪的 beta 版。在创作之余呢，还能打打游戏放放松，劳逸结合嘛啊， UP 主的视频都是这么被割掉的。扩展方面呢，内存和硬盘的更换加装也非常方便，关机后用手拧下底部四颗角帽螺丝即可打开后盖。相比起那个换硬盘要把整个主板拆出来的 Mac mini 啊，那真是方便的一塌糊涂。 Inspire Studio 的出现呢，我觉得最大的市场作用啊，就是消除了大家对迷你主机性能不太行的普遍刻板印象。索泰官方给我送测之前呢，我也是一直抱有疑虑的啊。测完后啊，我立即就找官方问，哎，这小白兔卖多少钱啊？啊，人家非常自信的告诉我啊，仅售13999。我当时出于商务礼仪呢，就先行告辞了。然后回来我就打开京东啊，翻了一下近似配置的 ITX 主机价格，哎，掐指一算，再对比了一眼这个体积和外形啊，立马回电索泰，小白兔啥时候上市啊？4月25日。好嘞，我得赶紧卖钢化膜去了。年轻的激情过后呢，折腾不动啊，由大慢慢变小，化繁为简啊。Windows Mini 主机的春天啊，看样子是要来了。好了，我是楼斌，我们下期品质再见。